正是被家暴的年纪，看个屁的书啊！老爸老妈，咦，谁在打呼噜啊？你这是干嘛呢，老爸啊？吓我一跳。不对，一定是幻觉啊，起猛了，兄弟们，来看会书啊！先把门关了，我爱看书，我爱学习。喂，老头，醒醒！你睡觉就睡觉，你学什么猪叫呀？啊，写的挺像，兄弟们啊，跟你们一样啊。影响我看书，哼，真的服了。看个屁呀！曼达老师，气死我了！我不服。来，把咱们的隐身外挂打开 ，OK， 必须调教一波这老头哦，一天到晚看个破球，灯也不开，把灯开了，来看的还挺入迷的哈。站起来干嘛？哦，你看错了啊，这灯本来是关着的啊。对，还生气上了，开灯又开灯，能把我怎么地啊？啊，看个破球，声音开这么大声，关了。挺享受哦，啤酒、饮料哦，还有小吃，我先尝一口，好吃啊！哈哈哈哈！为了让老爸晚上睡眠充足，少看电视，少熬夜，安眠药搞里头！哈哈哈哈！我才发现啊，连客厅里都有空调，这么热的天开啥冷气啊？关了！哟，他喵的，我房间都没空调呢，真会享受哦！真搞不懂有啥好看的，这破球，还有这房间里也没人住，关什么空调啊？我也是服了，来把它给打开 ，OK， 没什么问题哦，走哟。又享受上了，算了，没意思哦，不好看，我不爱看啊。行了，就这样吧，走，看看老妈去。妈妈，你在干什么呀？煮的啥呀？来这边看一下，4块土豆，还是清蒸的啊？这啥呀？看着就不好吃。冰箱里有根火腿肠啊，来吃了。不是你这狗叫什么呀？闭嘴哦！再来2口西瓜，嘿，你还叫是吧？来，过来，进去，把老妈锁在这仓库里，柜子移过来 ，OK， 非常顺利哦，嘿，还会叫帮手呢啊！老头敢过来吗？回去看球去。哟 ，OK， 我妈叫我吃饭了，兄弟们，我先走一步哦。